遭遇了强大的暴风雨啊！看这个线管全部吹掉了，这个地毯也全部吹起那个了。你个小家伙，直接把你吹走，还不进去？看看这边，全部吹走了，还有这个窗帘全部吹断了。啊，闪电那个，天呐，吓死我了！我刚才拿那个窗帘，差点被吹走，太危险了。这里整个地毯全部被吹起来了，还好那个刮大风的时候我人就在现场啊，赶紧把2个小家伙移到里面去了。你还自己笑话你这个家伙！豆芽和萝卜我关到里面来了，还好身上都没有湿。看看下起这个雨，一片白茫茫的，根本看不见。哇！厕所也在外面，萝卜他们怎么上厕所呢？等一下，哎呀，伤脑筋了，太大雨了。但是这个雨能写起平静的。下了2、3个小时了，一直都还没有停啊！这个雨，所以这个风又有点冷了，我的天呐，桌子上都湿完了。发掉洪水了那里啊！我走！操！这个门呢，差点，哇！天哪，这个门差点把我关住了。还在下面已经是全部被淹掉了。下面本来那里是转起有很多那个蔬菜那些的，全部淹完了。那里两边那里是有一条那个小河。那个水全部满完上来了，那边也是。这个庄稼不知道会不会被淹死？天哪！哎呀，这个天，这个温度一下子下降了10度，好冷啊！还是没办法收拾。今天就想办法怎么让他们上厕所。